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乌龟小软糖，汉堡糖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我们先拆一个金色的，里边是一个小果冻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是一个草莓巧克力。紫色是小雨伞饼干。绿色是骰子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这个小蛋仔棒棒糖。